在之前一期采访《百酿成金》这本书的作者 Laura Katina 那期视频里，我也给大家争取一些福利，也就是五本作者签名的书。当时给大家抛出了一个问题，让大家留言，然后我们在其中选出了五名幸运观众。那个问题就是，葡萄酒在你生活中扮演什么角色？这个问题也是我一直想问广大葡萄酒爱好者的一个问题。那今天我将揭晓这五位幸运观众，同时我们一起来看看大家都有哪些观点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诗阳品酒生活，我是诗阳，带大家品酒品味生活。那在开始之前，还是老规矩，我们倒上一杯，边喝边聊。你现在在喝什么？我也很好奇，你可以在弹幕上分享一下。那我喝的这杯就是店里最近刚上的一个新品，就是法国鲁瓦河谷的一个长相思，来自 Sancerre 这个产区。我选择它的原因是因为作为一个清爽的长相思来讲，它有非常好的矿物感，有深度，有复杂度，比一般新西兰的长相思要高一个档次。最近也正是双十一期间，截止11月11号，我的整个店里都有大幅度的优惠。如果大家对葡萄酒有需求，也欢迎来我的店里看一下。前一两个月我一直在旅行，包括去了宁夏和澳洲参观酒庄，还去了一趟日本。我拍了很多素材，之后呢会编辑好了分享给大家看。 OK， 那言归正传，回到刚才那个问题，葡萄酒在你的生活中扮演了什么角色？我们所有平台加起来大概收到了200条留言，在其中呢我们选出了五位幸运观众。那第一条是来自于一位叫ZZYSGDHR 的粉丝，他是这么说的，葡萄酒对我来说就像生活中的调味品，给我的日常增添了不少色彩。下班回家，一杯葡萄酒下肚，感觉一天的疲惫就烟消云散了。周末的时候，我喜欢和朋友聚在一起，大家边聊天边品酒，那气氛真是轻松又愉悦。而且葡萄酒对我来说也是一种探索，每尝一款新的葡萄酒就像开启了一段新的旅程，让我能体验到不同的地方的风情。有时候我还会自己尝试搭配食物，看看哪种组合能带来最美妙的味觉享受。总之，葡萄酒对我来说不仅仅是一种饮料，它更像是一种生活方式，让我在忙碌之余也能享受到生活的精致和乐趣。这个观点我相信很多葡萄酒爱好者都是有共鸣的。第二位叫小雨先生 ON 他说，葡萄酒不仅仅是一种酒品，是故事的载体，每一滴葡萄酒背后都藏着一段精心挑选葡萄、细致酿造与耐心等待的故事。的确，很多葡萄酒爱好者喜欢葡萄酒不只是因为酒精或者味道，其实每个酒庄每款酒背后的故事也是很让大家着迷的。第三位叫木木剑客，他说道，服役18年之后离开部队，就进入了葡萄酒行业。第一批代理的酒庄就有阿根廷的 Catena Zapata 和 Trapich。 Catena Zapata 的酒庄就是这位作者的酒庄。军旅是人生上半场，葡萄酒是人生下半场。葡萄酒让我的人生从绿色转成了红色，同样明亮，同样的精彩。我觉得这个故事还是蛮有意思的，从做军人到做葡萄酒。祝这位朋友的葡萄酒人生过得精彩。第四位的昵称是扬州就是杨小船，他说道，你开心了喝葡萄酒，让我的快乐更有色彩。我难过了喝葡萄酒，让我的悲伤增加一点浪漫。我自己喝葡萄酒，我跟他对话，他教我很多。我跟好朋友喝葡萄酒，分享彼此的快乐和感受。我的宗旨是，人对了，喝什么不重要，人不对那也行，酒必须好一点。我觉得这一句还挺经典的，人对了，喝什么不重要，人不对那也行，酒必须好一点。最后这位是海外的平台，他留言是英语的，昵称是 pingma8636， 他说道， First I want to express my gratitude Sean for creating such high quality video。如果翻译成中文的话，他说的是，首先非常感谢诗阳
做出这么高品质的视频。首先，葡萄酒一开始是他一个非常认真的爱好，但之后变成了他生命的一部分。对他来讲，葡萄酒是周边的人、整个世界与他的一个桥梁。他会通过葡萄酒去探索这个世界，去认识更多新的朋友，聊更有意思的话题，去发现更多有意思的国家和城市。葡萄酒让他的生活更丰富多彩，然后他也希望他之后可以把他对葡萄酒的热情传授给更多人。就他提到最近他要考 WCT 的三级，然后说会用我之前视频里的技巧去面对这个考试。首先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也祝你在三级的考试里考出良好的成绩。恭喜这几位幸运观众将得到一本作者签名的《百酿成金》这本书。当你看到这期视频的时候，请私信联系我们的团队领取。在此也非常感谢这次所有分享你们观点的朋友们，以后我也会做更多这样子的活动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。近期我也会发出很多有意思的内容，包括之前我去宁夏还有澳大利亚看到的一些非常神奇的事情。今天就到这里，我想你们可能正在研究双十一买酒的事情，我就不打扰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 Cheers